Jonas, you don't even have a PlayStation 3 or 4 or Xbox One or Xbox 360. I play whatever game I want. What? That's smart. All right, you got this, buddy. Talk to him. My dad has a GTR. 智慧树下智慧果，智慧树下你和我。6一儿童节马上就要到了，大家推荐一款适合男朋友和女朋友、女朋友和女朋友、男朋友和男朋友一起玩的玩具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测评的是双鹰旗下的卡达积木。我想每个大朋友心中都想拥有一辆属于自己的东瀛战神。尾巴这次入手的是 R35加动力组，先跟尾巴一起拼起来，看看它的。years later， 这些呢就是尾巴4个晚上的成果。尾巴把这个独享的 moment 分享给大家。这个零件分为了1、2、3、4、5代，对应的是说明书上的 A、B、C、D。拼装过程呢也非常有逻辑感。这个车在拼的时候，很多零件我要拼到最后一步，我才知道，哇，原来是这个地方。然后也通过这次拼装了解了车的很多内构，比如这个方向盘的联动关节，这里呢也还原了车的手刹和挂档。这个氮气罐好细节。比较遗憾的是，这里没有还原 GTR 的3R 开关。尾灯这里的话，有动手能力的玩家可以还原 GTR 经典的4灯造型。这款动力组件尾巴准备边拼装的时候就把它安装上去了。在组装的时候发现了一些很精妙的设计，分享给大家。比如这里开门的时候用了一个连接镜来限定了这个开门的角度。这个呢就是尾巴组装好的 GTR， 你们觉得有没有还原你们心目中的 GTR 呢？这款 GTR 呢还有附赠的电镀轮毂，个人是比较喜欢这种熏黑轮毂，所以呢就不选择安装了。这里大家喜欢电镀轮毂的扣1，喜欢黑色轮毂的扣2。这些呢是尾巴安装动力组拆下来的零件。这个呢就是 GTR 附赠的改装零件，带用尾翼、后扰流板、引擎改造零件、引擎盖的进气口。这款 GTR 呢就是这里让尾巴非常的难受。前杠的话只有这4个接口连接，所以特别的松垮。这款 GTR 还是右舵哦，难道是霓虹进口的吗？这个呢就是尾巴的改装车，尾巴加了一个 Osmo， 体验一下模拟驾驶的乐趣。这个上面呢，尾巴加了一个激光笔，准备 GTR 大战双猫。这是尾巴连接 Osmo 的屏幕，操纵这个摇杆来模拟驾驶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欢迎来到尾巴的实况科3考试。今天尾巴要挑战的是在这个赛道上绕着7、8漂移180度，成功到达终点就算考试成功。但是以尾巴10年送豆腐的经验，我相信大丈夫ですね。话不多说了，来看看尾巴的实况吧。哎，走远点哈，莫挨老子！哎，莫挨老子！莫挨老子！你莫挨老子！莫挨老子！走远点，走远点！啊，右转，右转，右转！啊，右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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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右转，右转！哎呀！啊！小朋友，你是否呀，我把它搬烂了。什么？尾巴太暴力了。等我收复一下。我要倒回去，倒回去。右转啊！走开，你莫挨老子！我要成功了，我要成功了，我要成功了！哎呀，我的钱保险卡了！我不能因为这种事情来影响这个我的比赛的心态。直走，直走，直走啊！直走，直走，直走，直走！你走开，我加速了哈！3、2、1，冲！冲冲冲冲冲！哇！
不愧是送过10年豆腐的老司机，在这个模拟器上，尾巴这个操作还是可以的哈。这款 GTR 加上动力以后，可玩性真的非常的高。我相信屏幕面前宝宝们比尾巴还会玩，一定还可以开发出各种知识、各种玩法。提前祝屏幕面前大朋友们6·1快乐！可以的话，请大家一键3连本期视频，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，弹幕扣1，寄出收藏的塔卡纳托米的 GTR 小车。最后一定不要忘了点赞、收藏、投币数字3连一波，来支持一下尾巴这个新人 UP 主哦！比心。拜拜就拜拜，下一个更乖。你想玩吗？我想玩啥？你可以叫我漂亮小姐姐吗？我给你玩。漂亮啥？拿去，谢谢。试试呗。你把车开过来找他，妈妈，可以吗？哇，你好厉害！你要把我的 GTR 开到哪儿去？我都开了这么远了。你快把它开过来！